終審法院首席法官張舉能話：因為不滿裁決而質疑司法獨立，將會令到法治受損。希望資深大律師有機會嘅時候為司法機構發聲。譚曉彤報導。張舉能在終審法院委任四個資深大律師，聂心平、周家俊、羅文聰、林永西。他在委任典禮上面致辭，說社會大眾都殷切期待有志的資深大律師加入法官的行列，而法官要秉持無懼、無偏、無私、無欺，法庭也都不受任何干預。他說純粹不同意裁決而對司法機構的獨立性一再提出不必要的質疑，不論是來自香港或者外地，都會令法治受損，亦都不利於維持公眾對法庭的信心。資深大律師有責任在有機會的時候為司法機構發聲，不單止是為了捍衛司法獨立，亦都維護司法機構在香港以至國際間的聲譽，做法合乎公眾利益，亦都可以造福香港。有新委任的资深大律师表示认同，为了是可以减低香港的撕裂呢，其实大家是希望，我希望大家是可以是先从理据事实出发，而不是从立场出发。所有东西是在太阳下发生的，那我看不到为什么就会说个司法独立啊，或者是个法治受到影响。每一个岗位呢都是尽力做好自己的本分啊，咁堅守大家嘅應該注意嘅原則啦，咁我相信個制度會係行之有效嘅。多次即係講個捍衞司法獨立嗰樣嘢，覺得自己即係而家即係香港即係多次。我諗呢個樣嘢唔關唔係我今日接受你哋訪問嘅事宜啦。林永西是律政司副刑事檢控專員，亦都是檢控官裏面歷嚟第二位女性的資深大律師。佢話唔評論律政司的人員流失問題。有線電視記者譚曉彤報導。